英国电讯报周五报道，英国计划在5年内把华为制造的设备从5G 电信网络当中排除。据电讯报报道，英国文化大臣道登周二在国会针对华为的问题发表声明，计划在5年之内把华为从电信网络系统中完全剔除。英国政府最近表示，美国对华为的制裁将减损华为提供关键网络设备的能力。电信运营商沃达丰和英国电信表示，他们至少需要5年，最理想的是7年，来移除华为设备。These are multiple-year programs. The replacement doesn't happen overnight. We have to manage the impact that ripping out the equipment has on our staff, on our consumer, and on our businesses. 电讯报说，保守党议员们已经敦促首相约翰逊加快这一进程，在2023年前剔除华为设备。另外，路透社报道，意大利电信在意大利和巴西的核心网络 5G 设备招标中也排除了华为。华为并没有参与意大利现有的核心网络建设，但巴西的 4G 设备是华为提供的。意大利报纸《共和国报》报道称，出于国家安全考量，意大利正考虑把华为排除在 5G 网络之外。上个月，巴西总统博索纳罗曾表示，部署 5G 必须满足国家主权、信息和数据安全的要求。新唐人记者刘海英综合报道。